这问题是父亲节八月八号当天，我一早自己开车去行政办公哦。我们不是像你们这样讲，用这样冷酷的字眼来形容我们。我们只要你把事实讲对，我们可以接受的。嗯，那这样是不好的，极端的不好。我八月八号当天自己开车到行政院去办公，五六点才回家。八月九号当天，我们搭第一班，当天第一班的高铁南下到高雄，差一点到达不了高雄。八月九号当天，我们住在高雄，所以绝对没有说当天跟陈凤仙讲的话，他必须道歉。哎，是父亲节，去那里聚餐，对不对？我们吃完马上走，哎。